天津滨海新区开发区瑞海危险品仓库12日的晚间11时30分发生了剧烈的爆炸，爆炸顿时是火光冲天，并且引发了附近第二次的爆炸，尘烟高达近200英尺，方圆数英里之内都有强烈的震感，邻近的民众也都感受到了爆炸的波及，部分的门窗损毁甚至是碎裂。截至目前为止，死亡人数增至了56人，721个人受伤，其中70个人重伤。2013年，德州的化肥厂爆炸事件与天津滨海新区危险品仓库的爆炸事故似乎是有些类似，先是发生了火灾，然后引发了爆炸，发生了巨大的蘑菇云，还有地震。不过，天津这一场的爆炸似乎是来得更加猛烈。今天的新闻零时差，首先要为您分析天津爆炸事故为何破坏力如此巨大。从地震震级的比较看来，也可以佐证这点。2013年德州化肥厂爆炸引发的地震里氏震级约2.1级，据称那次爆炸威力为7.5到10吨的 TNT 炸药之间。而这次天津爆炸的波形记录显示，第一次近震震级 ML 约2.3级，第二次近震震级 ML 约2.9级，相当于21吨的 TNT。并且爆炸发生地并非在地下，而是地上，很多能量在空中已经耗散。从震级来推断，这个21吨也许还相当保守。这与美军最大的常规炸弹，重达15000磅，号称炸弹之母的 MOAB 炸弹，威力所差无几。等值换算，战斧式巡航导弹的 TNT 重量为454千克，即第一次爆炸相当于将近7个战斧式巡航导弹的能量。第二次爆炸的威力相当于超过165枚美国二战最大的伊阿华级战列舰的406毫米主炮炮弹的威力。普通炸弹在空中爆炸，当冲击波超压为0.1大气压时，就会引致门窗损坏、玻璃破碎；超压为0.5大气压时，能够使屋顶掀盖；超压为1大气压时，会造成房屋倒塌。对于人体而言，冲击波超压为0.5大气压时，人的耳膜破裂，内脏受伤；超压为1大气压时，作用在人体整个躯干的力可以达8800到11000英镑。在这么大的冲击力之下，人体的内脏器官严重损伤，尤其会造成肺、肝、脾破裂，导致人员死亡。根据中国化学品安全协会公布的事故资讯，2011年到2013年，中国共发生危险化学品事故569起，累计死亡人数638人，其中58%死于危险品爆炸。但发生这次这么大的事故还比较罕见，说明此次发生爆炸的危险品爆炸威力非常高。这次的爆炸物究竟是什么样的化学物品？周边是如何规划布局的？为何会在灭火的过程当中又再一次的发生爆炸？为何会有救援人员失联死伤？是否是因救援不当所导致？事后又将如何处理？新闻零时差继续从各个角度拷问天津爆炸事故。我们首先来看看事发的公司背景。根据事发公司官网资料显示，天津东江保税港区瑞海国际物流有限公司成立于2011年，是天津口岸危险品货物集装箱业务的大型中转集散中心，是天津海事局指定危险货物兼装场站和天津交尾港口危险货物作业许可单位。公司已经营危险化学品集装箱拆箱、装箱、中转运输、货物申报、运抵配送和仓储服务等业务为主，目前员工70人，年货运吞吐量100万吨，年营业收入达500万美元以上。一份瑞海公司建设项目环境保护情况简介显示，瑞海公司拟投资150万美元，把现有的货物堆场改造成为一个危险化学品和普通货物集装箱堆场，项目占地面积49万7500平方英尺。根据报道，瑞海公司获准储存的危险化学品的种类非常多，其中包括了易燃气体、易燃液体、固体、氧化剂、腐蚀类以及其他有毒有害危险的化学品，就像是硝酸钾、硝酸钠、硝酸铵、氢化钠以及细酸钙等等。但是在该公司的环评报告当中，针对这一起的爆炸可能性所做过论证，他们表示并不会对环境还有周边人员产生显著的影响。而针对该储存危险品仓库的防火设施，这个评环报告也显得是颇为自信。
瑞海国际当时的报告显示，在储存易燃易爆物质的仓库一中，没有催化燃烧型乙炔气体报警器；在仓库二中转仓库和集装箱露天堆场，没有手动火灾报警系统。还称仓库中安装有多个摄影像头、消防报警控制中心以及视频监控系统，还安装了多个消防栓，并且仓库往南就是消防和交警支队。最后，该公司发放了130份调查表。据报道，发放的主要对象为项目周边环境保护目标。调查表调查结果表明，100%的公众认为项目位于北江港区内，选址适合，但附近的小区居民声称从未收到过调查表。在2001年，中国国家安监局颁布了危险化学品经营企业开业条件和技术要求，其中明确规定，危险化学品仓库和周边建筑的安全距离为1公里，约0.62英里；而对于天津海港城距离爆炸中心不到600米，约0.37英里。这不是唯一受波及的小区，就在储藏了大量危险品的爆炸点周围的0.62英里范围之内，有3个大型居住社区。开发商的数据显示，合计入住户数超过5600户，据此预计影响人数已达上万。很明显，事故周边的规划布局已经远远突破了安全的底线。根据中国天津公安消防局通报，截至目前为止，天津消防方面已经先后调派了总共超过140辆的消防车，还有约1000余名的消防官兵到场救援。根据天津市滨海新区政府官方微博滨海发布8月14日晚间所发布的消息显示，这次的爆炸已经导致了11名消防员牺牲，多名失联。中国国务院事故调查组在14日的上午确定工作思路，那就是天津爆炸危化品内容存储不明，暂缓扑灭。这一次天津滨海大爆炸也让中国的消防员的职业化问题再一次暴露出了公众面前。数据显示，2008年到2012年5年之间，牺牲在救火一线的消防人员超过140人，平均年龄只有24岁。目前消防人员配额为国家兵役编制，每年的精兵征集是主要人员的补给来源，从18到22岁不等。这决定了一线消防部队主要由年轻人组成。但这些年轻人需要大量的培训，因为在征召消防员方面，除了基本的体检之外，并不设其他门槛。根据报道，化学品爆炸并非一般的消防员可扑救，应该要由化学专业的消防队员才能够到场参与救援。但根据中国官方消息和相关的照片看来，官方不仅派出大批的一般消防队员到现场，还使用喷水。但理论上，为了防止人员受害，消防员其实不应靠近化学品的火灾现场，消防需要专业化和职业化。一次次的事故当中，不仅没能成功救援，反而丧失了年轻的生命。在点赞感动之余，更重要的是反思我们的消防制度，让救援起到真正的作用。虽然我们敬佩的这些年轻的消防员，但是代价却是许多人的无辜牺牲。灭火是拼技术而非拼勇敢，希望这一次天津爆炸当中所牺牲的生命，能够让中国消防体制思考如何实现职业化，实现科学性。我们再回看这一次爆炸事故当中的危险品仓库，与民居的距离相当近，近到低于中国所制定的标准。类似事件在美国相关的法规又是如何？居民在买房子的时候，应该如何了解附近是否有类似危险品的仓库，或者是一些对生命危险造成威胁的设施？我们来看看法律界的意见。我是觉得美国跟中国不一样，很多人讲说美国是一个法治国家，确实很多美国人他们对他们国家是有一个他们觉得有副作用，可是在这种情况的话，很多美国人觉得是很好，就是民事如果有这种的损失可以上庭告，不但可以告别的居民公司，可是也可以告美国政府。我是觉得美国好在哪里，就是它的联邦法、州法跟它的城市的法律跟它的算是政府的部门都是蛮连接在一起的。在美国的话，如果你是买一个住家，一个新的家里，你可以直接到你的城市，然后你可以问他们说，我的家旁边有没有化学品，有没有污染，有没有危险性的公司，有没有危险性的地在我的旁边。每一个城市他们都会有画出来一个地方，然后他们都会跟您讲，这是他们美国的规定。如果他们没有这样子做，最后发生事情，
最后的话，不但你有一个民事，你可以告这个公司，可是你也可以告城市，城市的损失他都必须要付出来。所以有很多的城市的话，他们也怕被告。这是在美国，我觉得虽然律师很多，案底也很多，可是最后的结果跟后果是可以保护到居民，然后去防范很多的这种案子，特别像天津的案子。事故已经发生，追责是必须，但责任追究之后，更需要的是吸取教训。因为相关的事故责任追究还没有提上日程，所以无法置评对与错。但是从这一次的事故中反思并吸取这一次事故的教训，用制度来规避这一类的风险，或许是对逝者还有伤者来说最好的安慰。无论事情发生在全球什么地方，无论是中国还是美国，如果您再不反思，灾难就会替您反思。